谢谢，来了不少的朋友。嗯，刚才是这个高峰和栾云平，是啊，俩人下去休息一会儿。嗯，我们俩人上来跟大伙儿这儿聊一会儿，哎，说会儿话。其实大伙儿都熟悉，嗯，尤其是于老师，在这个行业里边，大家非常的喜欢你，大家捧，说的也好，不敢当，台上台下都是这份儿的。您捧我了，四门功课，嗯，说学逗唱是，样样精通，过奖了，你信吗？啊，那是真的不是真的呀？您这么一说，哎，当真的听吧，还是假的？当真的听吧。啊，人缘也非常的好，他们喜欢我，真的，实话实说啊，嗯，很善良，人好，那是。哎，嗯，这后台啊，嗯、整个北京德云社啊，嗯。演员加上学员100来人哦，谁最善良？谁呀？就是您，这个夸我呢。一后台都知道、哦、谁哪个哪个善良？嗯，这都说我 这善了啊，善了，这善良，善良，这是最善良的了 啊！向您学习，您客气了。有今天的造诣，我觉着啊、嗯，跟您自身的努力是分不开的，哎，都有关系。有人说了，说相声嘛，啊。会说普通话，站在这儿俩人把词儿说了就成了。是啊，嘴不利索算南派笑星啊。啊，这谁给定的论呢？这是怎么都好干哈。嗯、啊，但实际上并不是如此。当然不是这么回事啊。我们一说四门功课，说学逗唱，嗯，这只是笼统的来讲。哦，大概这么一说，真把它分开了十好几样呢。对，而且来说，演员拼的最后拼的是文化。您说的太对了，拼的是素质，是底蕴。在这方面啊，嗯，你的素质特别好啊，真的，这我成骨子成的多是吗？什么话这叫？什么叫素质特别好啊？高素质的高高高素怎么高素质高素质的人？哎，您这非倒一字儿不可是怎么着？高素质的人，哎，您就说清楚了行吗？可以，人家打3岁学小提琴，3岁早点吧。3岁学小提琴那会儿，啊。因为小时候一落风，大伙儿就坏，这孩子糟践了。怎么呢？别的孩子抱来也可爱，他小时候这样。那我是非学不可了，是怎么的？啊！我要不学，我就废了，我就。家长也着急呀、啊。嗯、啊。父亲们就说：“哎呦，这个、啊、父亲们哪儿这么些个呀？”父亲呢？母哎呀，你看他高兴了。这这里头有你啊、哎！谁说的？哪儿啊？这哎，不能让人白乐，知道吗？对，把我豁出去了不成？啊，有他一个，有你一个，有你一个，有你一个，全是大人包，得看得瞧。那就没这么见的啊，没这么见。有你父亲、你叔啊，家里这亲人们呢？他们哥们儿，哎，哥们儿，大伙儿一块儿，这怎么办？这孩子这样、嗯、啊，学小提琴去。哎，就学小提琴还不算残疾，打、哎、小这儿给搁小提琴。嗯，啊。不用手啊！你看这歌夹住了、嗯，想掉都掉不了。嗯，锁到脖子上了、嗯，特别可爱。嗯，一般拉小提琴，这俩手都得站着。是啊，这扶着这拉。那你闲呢？唯独他这个。嗯。那我有音儿没音儿啊？我这手攥着。啊、这手挠挠痒痒都行，不耽误事儿。怎么那么闲的呀？我啊，拉小提琴拉得好。嗯、啊。据说人家那个音乐界还夸你来着。是吗？有史以来拉得最好的。你瞧，别解释，别问，谁问谁是那个。那我拉的好也没多大功夫，这。但是有史以来，这行了。就打吃完饭以后，我拉的完美。啊，呀，你说话很肮脏啊！谁脏啊？我都听不了了。您往沟里带我。但是我喜欢。说的不像话，咱们学不了人家这个，这当然到后来了。我有天赋、啊，后来做手术，大夫说这孩子这样的行、嗯，做手术，哎，看，哎，这样了，哎，对了，我这左右手都成、嗯，所以说他是个了不起的人物，哎，天赋这方面得跟您学。你我打小我，你让我安安静静说弹个琴呐、啊，拉个、嗯，我来不了这个，不好静，我是好动。哦，打小好踢个球什么的，锻炼啊，有时没事小朋友们一块儿出去，行了行
好踢个球。哎呀，也不行了，岁数大了，打不动了。没关系，您可以叫徒弟打呀。好，谢谢谢谢谢谢，这起哄的都有证吗？您这是踢球吗？这个那个我们踢那人姓球，没听说过，就是体育运动，我喜欢这个。什么体育运动啊？当然后来有时候也组织个小队伍。哦，球队。哎，大家一块儿就踢足球呗。哦，足球是男人的运动。那倒是。当然了，你说指着我得什么奖，这个不可能，就是业余练活动活动。对啊，他们还送我一外号，叫我就不好意思说，没事，有自吹自擂的这个感觉。没关系，我什么？他们说我是球场上的福尔摩斯。不是，您这都不完。不对啊，等会儿我想想，我想想，我想想。对不起啊，我是球场上的比尔盖茨。也不挨的呀，球场上的斯坦尼斯拉夫斯基，这嗨，一个跟球有关系的都没有。我也不懂，反正是球场上的那个，玩意是什么东西？哎，是什么？好像是。哎呀，您这是，就是好动，好动，喜欢这个、哦，喜欢运动，喜欢运动。好好好，人家比咱强。没有，我也是好劲。打刚才说了啊，拉琴，别提这个了，哪都有这手啊啊！好看书，学习，尤其看古典文学啊。哎呦，古典文学，大部头的那个书、啊、拿在手里边啊，手抄本儿是怎么？怎么翻？我也不懂。怎么翻？这么翻啊？不是你背面还有？不是你书怎么印的呢？是这么印的呀、啊这？这么翻呢？古典的都竖着那个那个。对，竖版的。黄色的那个那个书。老书了。哎呦！买着了，有这个谁还看盘呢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我看的什么书啊？就是那个线装的书，线装的那个繁体字印的那个那个。那怎么谁还买盘呢？这什么玩意儿？这是？你有的是影印本的，有的是拿扫描下来搁在盘里边，在电脑上看。您这实物正经东西，那就书嘛。拿到后台显摆，看见了吗？各位？啊，宋版的。这是明嘉靖年间的，你瞧瞧，后台孩子们哪认识字？叫什么呀？繁体字不认识，不认识啊！我给你们念念。哦，还给你讲，啊我给你们念念这个。好啊。哎呦，老师，您那什么书？就是古典小说。哦。有没有我们这小孩不能听的？有。啊，保不齐有一点。那怎么办呢？我给你们跳过，好不好？可以。准备。哎。跳过。嗯。跳过。跳过。全跳过去了，跳过，哎，念完了，这嗨，那就是皇叔啊，这个全跳过去了。皇叔是刘备，这嗨，这不挨着您这都。咱们跟人比了吗？您呢？对吗？我就是活泼啊。什么您呢？当然了，我就活泼，活泼，活泼。这哎呀，这个词儿你不知道？我那费解，我也不知道啊。哎，切。不知道您说他干嘛？好吧，算我没说，行吗？活泼，活泼是吗？活泼，哪俩字？什么叫哪俩字？好，算你没说，行吗？好，咱俩谁算没说呀？这就扯平了，这什么乱七八糟？是不是啊？跟他聊不了天儿。因为我当然我也是喜欢玩啊，喜欢这出门旅游啊，或者是研究点东西。你让我踏踏实实坐那儿看本黄书啊，看。因为我是您只能看盘，完了。你有证吗？干什么有证吗？啊，您到底爱好什么？就是我就是爱做学问，但我属于那种很开阔的脑子那个发散性思维。哎，什么？发散性思维？呵，什么意思啊？您这人太不识捧了，您就一答应这不就完了吗？我得死个明白，我知你夸我骂我呢。夸您呢，说您思想活泼呀。啊，哎，活泼这个词儿很熟悉呀。您用过？我对、啊，我喜欢研究什么的，反正也是、啊、也是看书啊，有时没事我就是上网什么的，反正这都是喜欢啊。您这刻毛豆呢是怎么的？就打电脑，然后这电脑都碎了啊。有时搞个小发明，小发明。因为像我们这个人呢、啊，这种人啊，喜欢这脑子也快。哦，我研究了一个那叫什么呢？前两天我跟他们商量，那叫地震预报系统。哦。
嚯！地震预报，救万民于水火。嘿，安上我这东西，反正不便宜的，实话实说。那得有成本，全部系统3000来万，真敢花呀！你看，你想，灾难面前钱算什么呀？救民于水火。哎，3000来万啊，咔插好了，我知道，我这个预报系统地震啊，好，地震前5秒预报。那来得及跑来不及呀、啊？这个预报完了也得砸死里头啊。可以啊。啊，什么叫可以啊？那您预报这管什么用？我努力再改，它能5秒钟，它就能6秒，对吗？60秒也来不及呀、啊。10秒可能还得几年。哎，这好，这得死多少人呢？因为就这些年，就是包括从上大学这些年，然后一直就是也没闲着，反正是好研究个这个东西。哦。啊，当年上学，反正这各位你们也是念书人是吧？嗯。我上学这些年是，上学吧，是吧？怎么了您？我上过学，我上过学。我上过学。哎呀，好好好，我真的我上过学。哎，那我就得问问您了。哎，别别，好商量，好商量，好商量。什么叫好商量？你说多少钱？你不问我，你说吧。哎，这跟钱没关系啊。您不是上过学吗？对。您在哪儿上的学呢？我说出来，我吓死你们！我不至于。春天花花幼稚园。嗨！哎呦，这都我们同学啊。谁呀？校友们好！真有答应的呀？这都我们一块儿了，一块儿了啊！上幼儿园呢？这是咱那不刚开始吗？啊！你上学，你直接你哦，你小学7岁你就上大学，你不得一步一步吗？那你不能算那儿毕业的呀。没，我打那儿出来，春天花花幼稚园嘛。啊。幼稚园先待了些日子，后来要说，哎呀，这太弱智，这，不是这太幼稚了，幼稚了啊。到底是什么呀？然后从那儿毕业之后，你不才能再走向社会吗？还是那儿毕的业呀？不是你那儿毕完业，您就走向社会了？您哎，别闹，别。您是卖盘报的那个？你说多少钱？哪儿就？还是钱、嗯、当然后来也上大学，你们后台说一下刚才那高峰啊，大学生吧，那是他是哎，里面还有大脸蛋子叫侯震啊，对啊，大学生吧，啊是我们仨同学，你们仨同学，我们仨一块儿买的文凭 啊，买的文凭，你们这算同学？那叫同学吗？那个同学，同学，嗯，那就不叫同学，不算吗？啊，当然跟他们我一看水平太低哦，还得跟于老师在一块儿待着。您看又捧我，不是，是真的，这是真的。咱实话实说，玩笑归玩笑，当初我们都没辙，那会儿说相声上庙会上街上给人说相声，一场挣10块钱，那会儿于老师在哪儿啊？您说那会儿您已经比我们强之万倍了。我干这干得早，当年咱实话实说啊，啊，我们还街上说穷相声，那会儿您是不是已经拍电视剧了？哎，那时候拍点小戏。哎，怎么样，都看过了吧？哎，对不对？那是有，那会儿演电视剧电影跟着忙活，当然说不算影视界大腕头钩人物，哎嗨，刚入行，人比人得死，货比货得扔，比我们强啊，是吗？你瞧瞧，我们还琢磨，哟，今年冬天穿一什么样的军大衣啊？哦，庙会我戴一什么手套啊？嗯，琢磨这个，人家那会儿就已经跟港台演员同流合同台而坐，我们坐台去了是吗？什么叫同台而坐呀、啊？对不起，我这个、啊、同一个戏里边。来着，不是您这都是人话吗？一个戏里边来着，不是在一个戏一块拍戏，一块拍戏。对，人家说话我们听着，哟，太洋气了。我那怎么个洋气？那会儿就跟香港人是一样的。我，你现在你不觉得如何？接触多了，倒退10年20年那会儿啊，一说这港台明星，老跟他们聊天，这人好香港来，哪了了？是是，香港大伙儿都熟悉、嗯，是吧？对，那个对对对对啊，对，你看这都是香港来的，这都是。嗨，你闻闻身上这牛肉味儿，你闻、哎、还是肉饼啊？不是，家具也不错，是吧？香河啊，香河香港，香港啊，香港是吧？港台明星，你看我们那会儿说话，你就能分得出来。嗯，我和你啊，咱们这么说，我和你，于老师那会儿，嗯，我恨你，要单这么说也别扭，是不是？我恨你，对吧？你先走，哦，人家那儿你走先。啊，对，我走先了。哎，对对对，哎呀，你说的真是人话。哎，这是人话。跟他们接触多了，就那样，弄一饭盒，我们那会儿都带饭嘛，啊，大饭盒、小饭盒，对呀、啊，人家便当，对，叫便当，大便当、小便当，嗯、啊，
哎，我们这我这大饭盒里边菜，小饭盒里边饭。嗯，人家我大便当饭，小便当菜。哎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！嗯，我这自个儿就循环了，我这是。值得羡慕啊！羡慕什么呀？值得羡慕，不管是知识、文化水平方方面面，包括眼界、视野、胸怀，嗯，您都称得起是我的老师。哎，您过奖了，真的不能这么说。我说句良心话，我要说我能跟您学点什么，啊，我这辈子没白活。您客气，要不您就开个价，你说要多少钱啊？要不多少钱？你说，你收我当个学生，你要多少钱？我也确实，咱实话实，钱也太多了，家里钱也花不了，只能烧啊。那您还自个儿留着得了。你说你是要房子要车，这都能给你烧。啊，这算、啊，您这全是冥币呀，合着您就明明白白的这事吗？行了，不要您。愿意跟您学习探讨。不能这么说啊。我听人说了啊。嗯、于老师有一雅姓。什么呀？大诗人。啊，什么叫大诗人呢？不是那个很斯文的能够作诗的那个。啊，那谈不到。斯文败类啊，斯文败类。不是你们这都这么捧人是吗？对对，我们这是最好的这个。我们就写点诗。哎呦，于老师可弄了不少吟诗啊！我告诉你，什么叫吟诗啊？吟诗搭对吗？啊，那吟唱之吟呢？你以为呢？哎呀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我也想的是吟唱之吟啊，那咱们就没杠台了。说明我们的品味是一样的。哦，您也好这个？哎，对，我也好吟诗啊。找一个合适的机会，咱们两个人吟一回吧。哎，咱们呀，甭找合适的机会。嗯，今儿就挺合适。今儿现场还有女观众呢。您要干嘛呀？吟诗答对吗？啊，还是的呀。要说不上来，人家大姑娘小媳妇一笑话，咱俩多丢人呢。不爱的，咱们不怕呀。咱们说相声的，在这儿。爱好而已，可以连连句，咱俩人假装就是那个文人了哈。干嘛假装啊？啊，咱们好学就完了呗。咱们俩人来一回啊，做做诗，我们俩可就要开始连连看了 啊。连连看，连连游戏。那咱来哪个？植物战僵尸，好吧、啊？你打那边来，我砍你啊！哎呀，您还是看盘去吧，您。你找一桶，找一桶空，找桶干嘛啊？咱来做诗嘛，连句嘛，这就开始了。对呀、啊，那您说吧，咱俩怎么？我来个题目。好，太好了，好吗？好，今天咱们在这儿做一回五行诗。好啊，好好好好好，真听明白了，假听明白了。那谁能听懂这个？哎，那您直接问也不爱。就说咱这人善良，你知道吗？干嘛？什么叫善良？你要直接说不明白，他臊得很。也不是谁臊得很。于老师讲一讲什么叫做五行诗。哎，这可以。好的，金木哦，您这明白的也太快了吧。我是想配合一下。我就用不着。来吧，您正式说吧，好吗？哎，金木水火土，这为五行。嗯，这五个字作为五首诗的开头。嗯，我说一首诗，您说一首诗。嗯，每个字拿这开头，这个诗里边呢必须带着一位古人。哦，而且呢咱们这两位古人还都得同一个朝代。嗯 嗯还都得说得上话。哦，这个诗有讲究，很麻烦的这个啊。那倒是。就完了吗？基本上就完了，没有别的附加条件了哈。哦，后边呢还有四个小字儿。哦，什么意思？这算小批。哦，好极了啊。那么我们请于老师给大家讲一讲什么叫五行诗。我白费劲了，刚才我刚才说的就是这五行诗啊。我以为你获奖感言呢，你。哎，我哪儿就获奖了？你这不不挨着吗？这就说咱俩人作诗啊，金木水火土，这为五行。对，分别拿一个作诗啊，先弄一金的，弄一木的，弄一铁的，弄一席里的是吧？啊，席里的，就说是这个意思吧，是吧？对对对，你来一个，我来一个。是你那里边得有古人，我有古人。哎，这一个朝代说得上话。是，完事这还有什么四个字小批儿？哎，批语。来吧，干嘛呀你这？干嘛这么一惊一乍的呀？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好啊，您这都不是人话，可以了吧？啊，您准备好了？我准备好了。那来吧，我先说。好啊，您把您那爱好又想起来了，您撂下。好啊，来吧。五行诗，我从今开始说。可以，不要着急，咱慢慢说，大伙儿听得明白。哎，好。金锤一对上下翻，嗯，
两军阵前砸金蝉，谁人不知岳云勇，哦，力大无穷拔泰山。怎么他们不乐呀、啊、这有什么可乐的，我这诗做完了，我乐早了是乐晚了，您听见什么了您就乐呀、啊、不是得配合一下吗？不说完就乐吗？我用你配合吗？我这诗做完了，里边有一位古人，哦，这就完事了啊。我还以为跟相声似的，说完得乐呢，哎，为配合你呢，我还不用乐，我还亏着心呢，我呢，这有什么可亏心的？好极了啊！啊，那你说你这是人，古人诗，古人诗，哎，最什么？再说一遍，没听清楚，金什么？金锤一对上下翻啊，找古人，两军阵前砸金蝉，一位古人啊、嗯，谁人不知岳云勇？第三句啊，力大无穷拔泰山，这个古人是泰山啊，泰山什么学问呢？您说那是人猿泰山，四个小字儿，人猿泰山，什么乱七八糟，四个小字哪儿就人猿泰山、啊、一个小字儿，你的对，你的对了，没还没说小字儿，四个小字儿一会儿再说，你不说完了吗？人猿泰山吗？没有人猿泰山，我说您学那是人猿泰山、哎、啊，你这不挨着，不挨着，我这古人是岳云，哦，行啊，什么叫行啊？行吧，说的您听明白这个？听明白了，听明白了。知道什么故事吗？行，没听明白。这行，岳云呢、啊？岳云，岳云 啊锤震金蝉子吗？啊啊，《岳飞传》里边没听懂啊。我挺给面子，你别闹。这得就该您了，也没完没了的啊。谁没完没了的？我们俩人用五行来作诗。对呀、啊。金木水火这为五行，对，那么这个五行啊，这个金木水火啊，这五样在我们这个金木水火，这是五行啊，这是金木水火土啊，好、哦、金木火土啊，我们这个您非缺一个，怎么着怎么说，金木水火土，哎呀，你都烦死我了，你们谁烦死您？这知识太匮乏了，你、啊、金是吧？啊，你听我这头一句，好，金，嗯，头一句啊，嗯，今年过年不收礼，这有点耳熟。嗯，二句呢？就一句。就一句啊，这确实就一句。那不成啊、嗯，四句为诗啊。四句啊？咱们作诗吗？嗯，来，嗯，金鸡未唱。汤先热，红日东升客满堂，身有贵样休来喜，酒醉年高莫入池。好，谢谢，行家都在这里还喊好呢，真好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 哎，您这古人是谁呀？洗澡那大爷。哎，四个小字儿，天香浴池。哎，什么乱七八糟的啊！我准知道是浴池，这不成。这个一样吗？这不，这不一样，不可以。得有古人呢。哎呀，古人啊啊，可以啊，出口成章。您来吧，金金金，金木水火土。嗯，一下全说了，您这个一二三四五，啊，要把戏法变啊。还得抓把土，您这古人是谁呀、啊？变戏法的大爷，全是大爷，四个小字儿，汤汤汤汤，哎，这好嘛，带着锣来的，不成，您得踏踏实实重新来。哎呀，你这好好做诗嘛？是，我是好好做诗啊。别着急啊，小鬼啊。啊，什么叫小鬼？亲哈，金金。也不怎么那么可乐、啊。岳云啊，嗯，岳云，没有人猿泰山，嗯，金锤一对，上下翻，二句，两军阵前砸金蝉。
三句。谁人不知岳云勇，力大无穷拔泰山。哎哎哎哎，这怎么样？您这复读机呀，您这弄好了是个 MP3， 您跟我这一样，您这记性倒不错呀。你这是承认我了？哎，这嗨，您打这夸您呢？啊，怎么着？您自己得重新做呀。哦，您哪跟我这翻下来不成啊？好啊，啊，金是吧？金，金，嗯。你作诗是一个很有趣的事情，讲吧。乐啊，我知道你是谁。于老师家来的，有你一个，咱别烧得上我行吗？金枪一杆抖威风，哦，撒腿乌珠破万兵，嗯，肩向金牌十二道，嗯，岳飞命丧风波亭。哦，哎，我这有一古人。您这古人是岳飞。哦，你那是岳云。说得上话吗？太说得上话了。你猜怎么着啊？你奶奶在我后背上写过字儿，这嗨，四个大字儿"藏秘排忧"，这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没写过这个，没有四个大字儿啊，四个小字儿。哎，四个小字儿。您这是父子英雄，我这儿也有。您是儿啊？啊，随父进忠。哎，这不去啊？您这占便宜。这太再来一遍这个吧啊？干嘛呀？我很喜欢。哎，您喜欢啊？把我豁出去了。你这两首诗能找出古人来，而且还能一家子，你看，这倒霉就倒霉您这一家子上。你净占便宜，谁占便宜啊？我这吃着亏呢。再给你一个机会，咱们再说下一个。该铁了吧？是吧？哪有铁呀？金铁水木，金木水火土，金木水火铁吗？是吧？啊，这嗨，有铁没铁？没铁，没有铁，现在不带铁的了。啊，以前也不带。啊，来吧，来吧，来吧。金木水火土木啊，木啊，嗯，木梳青丝女婵娟，嗯，花园拜月恨苍天，嗯，王允巧施连环计。离间父子美貂蝉，嗯，您这人是貂蝉，听我的，您来来，金锤一对上下翻，还金锤呀、啊？木金金金枪一杆抖威，木木枪一杆抖枪干嘛呀？木木兰杆外不对，哦，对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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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对了，哦，你这儿来，对，我这对你扒了我，不是你这说惯了嘴了。你刚才说的谁？木啊，我说的貂蝉。好，他说的是三国的美女，对，貂蝉啊，貂蝉呢？什么什么？是美女的名吗？这什么？貂蝉啊，貂蝉啊，貂蝉。嗯，您什么耳？貂蝉是吗？貂蝉。哎呀，你这个嘴是有毛病，你听我这个，你耳朵有毛病。木兰杆外，美英雄。哦。散不来在凤仪亭，哼，怀抱貂蝉和董卓看，嗯，吕布画戟刺奸佞。嘿，您这古人是吕布，你那是貂蝉。能说得上话吗？都一被窝了。怎么这么寸呢？这玩意儿，您这四个小字儿 啊，我这四个小字儿 啊，眉目传情。我是嗯，给钱就行。哎啊，还要钱呢？啊，不给钱了。这你哪儿就做上买卖了？太好了，太好了啊！什么呀？这金木咱都说上来了。哎，对了，这回该铁了 啊！没有铁，没有铁，老憋着铁呀、啊。你说吧，您这不成啊？啊，投了老占便宜啊！咱们换个方式。哦，改形式了，改形式了。嗯，这回呢，
咱们一人说一句，一人就说一句。对，说一句算犯规吗？不算犯规。行嘞，一人说一句，但是啊，还有个要求。你说这一句里边就得带出古人名来，一句就有古人名。对，而且还得合辙押韵，并且字头咬字尾，顶针续麻。咱们什么时候开始啊？现在就开始。一句的诗。对啊，一句可不算犯规。当然了，来吧，来吧，说，听我的啊。水，水漫蓝桥，蓝瑞莲。今年过年不收礼。哎，怎么又来了？我有一句诗没地儿搁，那怎么用不上？用不上啊？用不上。那你说，蓝瑞莲，你得接着莲字往下说。啊莲啊，哎，这叫顶针续麻吗？字头咬字尾。对，这个是很难弄的，是吧？哎，就是。好，水漫蓝桥蓝瑞莲，莲花池旁魏景园。魏景园蓝桥会，又是两口子。哎，怎么那么巧呢？诚心，我这跑不了了。园园，辕门救夫穆桂英。嗯，英勇宗保到阵前。哈哈哈！哎，做诗人很快乐呀、啊。您这是憋着作诗呢吗？您这钱钱，嗯，钱是姻缘白娘子，紫都之貌是许仙，先传武艺刘金定，定披夫牌俊宝男。男人没有樊梨花勇，勇冠三军薛丁山。山前学艺装饰女，女与罗成配姻缘，缘何又把织女渡，渡走牛郎上九天。嘿，行，我这可追上去了啊！我上天你也追的，嗯，天上人间我都去。嘿，好嘛！天，听着啊，哎，天生我潘金莲多好看。等会儿，我可潘金莲了，您要再追着，您可就是这位卖炊饼去了啊！天生潘金莲多好看，嗯，看见我西门庆到这边，奸夫也算呢，您这个，哎呀，嘿，好好好好，嗯，边边边关孟姜女寻夫去，去寻范喜良未回还。还还还有婆媳楼上坐，坐楼杀妻送老三。好，又把我杀了。嗯嗯，哎，三堂会审玉堂春，春日景龙到河南，南柯惊醒林黛玉，嘿嘿，玉腕搭在宝玉间。哎，这玩意儿去，哪儿那么媚气？嗯，听这个啊，哎、肩披金甲花木兰。花木兰没爷们儿，您要乱给他配对儿，您可留神我抽你啊！这半天了，花木兰没结婚啊、哎，我去吧。哎，你去，嗯，你得作诗。花木兰，肩披金甲，花木兰。花木兰，女中英雄啊，豪杰呀，女扮男装。对。姓花，花木兰，嗯啊，其实人家是个女孩，嗯，是大姑娘，到了军营里边了哈、啊，元帅看见哦，嗯，花姑娘，嗨，哪儿出来日本元帅呀、啊？这姓花吗？花姑娘吗？那没有这么说的啊，这个对，肩披金甲，花木兰，对，拦不住满营众将官，嗨，干嘛呀？这是因为都知道她是女的，那都知道。那就不能说呀！你哎呀，你傻啊！你想你要在那个营里，你知道她是个女的，你舍得报告去吗？哎呀，好嘛，谁都跟你似的，还藏着你的吧啊！肩披金甲花木兰，就可以到这儿，可以到这儿、啊，这就到这儿了。我有一句嘛，拦不住满营众将官嘛，是吧？这不怎么样，我们这成功了，我们五行师都说出六个来了，现在啊，哪儿有六个呀？一人说俩，说一人说仨，二三、哎、二三，来吧，改改规矩，怎么着？您这不成。哦，还有规矩啊！您好，追着我占便宜，您这还没完了。闲着也闲着呗。这么着，还是四句啊？嗯，一人四句，这回
咱们这四句诗得讲出一个故事来。你说的这是火字，火字哦，而且这故事还不算，还得自头咬字来。这么复杂呢？对，后边还有四个小字。哎呀，做个文人真辛苦啊！你看，这时候又先辛苦了。来吧，听着啊，可以。火，嗯，火指为新坟，嗯，坟前一家人，嗯，人苦谁似我？我夫早归阴。哦，自头咬自尾，知道什么故事吗？您这故事是小寡妇上坟。爷们死了。哦，来吧啊！什么叫来吧？听我这诗啊！您坐呀。水，哎，过去了啊！就火了，火啊！嗯，火化指挥散，嗯，散步青年汉，嗯，汉子真命苦，哦，苦把家人盼。哦，你那故事是什么？小寡妇上坟。我这是光棍哭泣。你瞧，这我又要倒霉。嗯，您听我这四个小字。您这是姻缘有份。我这是愿你嫁我。哎，我呀，嗯，好容易跑了，好不好？行了，火字过去了啊。火字过去了。咱们说土。哦，有土字了。对，有什么讲究没有吗？咱们这回呀，啊，咱们得多点花样。你说。多点话佐料啊，到最后四个小字儿，咱们多点嗯啊，这是哎呦嘿，最后还得道歉道歉，说出花来，有虚字儿，上头好听啊。来吧，咱们听着啊，说说，土生奇花分外香，嗯，香躯斜卧象牙床，哦，床上常把情郎想，想到三更伴才郎。哦，这是你的四句诗。对，小字呢？咱们待会儿说，一会儿再说。啊，该我了啊。对，土是吧？土，土山游玩转回归，嗯，归来青青入罗围，嗯，帷帐以内佳期会，嗯，唤醒佳人把灯吹。您这四个小字小字带虚字 啊， 啊，哎哟，郎可来到，哦，嗯，吹灯，嗯，看报，看得见吗？